犀利主播私密八卦，见识圈内相爱相杀。欢迎收看主播周慧玩八卦篇。心海漫漫难相见，儿女双全已无缘。那年西湖裸双狗，如今票选终夺冠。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八卦篇。我是身为天津人却时常被观众们吐槽你会说个劲儿天津话的小健健。欢迎来到2018最后一个月。大家还记得自己年初时候的愿景吗？该减肥的减了吗？该认真学习的努力了吗？该找女朋友的找到了吗？如果你实现了目标，恭喜你，如果没有也恭喜你。马上就要到的2019愿望清单原封不动改个数字就行了。人嘛，没有期望没有规划才是最可怕的，能不能实现那才是次要的。像我这种随遇而安的翩翩少年了解自己的德性，今年年初就定下了一个小目标，减肥1斤，到了现在双倍超额完成任务，我感觉自己无比的快乐，整个12月都散发着奋斗后的喜悦，已然准备好了明年的规划，与君共勉吧。片儿当话少说，咱们来聊聊本周的八卦。刀区最大的偶像直播团体 OB 战队又喜迎三位成员的加盟，分别是上将豪、大木金仙和蛛丝马迹。这人一多呀，就住不开了，新 OB 九球们只得寻找到一新的住处。可是万万没想到啊，这个庆祝乔迁的饭刚吃完，房子着火了。哎，我们这里着火了，我先下了，对不起，别举报我。起火了，真的起火了，我操，我们楼下还是楼上好大的火，我操，我先跑了，明天见，明天见，我操，先跑了，明天见，明天见。幸甚啊，这个火势不是很大，很快得到了控制。但是呢，再回过头来看看危难关头的主播众生相，这才是他们最真实的样子。首先在众人慌成一团，龙神跪求别举报的时候，只有奶哥哥坚持打完了最后一盘游戏。虽然小姐姐我不提倡这种行为，但是该问的要问，这种队友你感动吗？另一头，我们现在随着雕哥的步伐跑下了楼。众人虽然身着睡衣站在寒风中，但是根据穿着、站位与姿势，我们还是能看出谁在家中的地位比较高。单说我龙神，这袒胸露乳的放荡不羁，这众人围住镜头焦点的优雅身姿，龙神的地位不必多说了，那必然是掷地有声。再来看看我宝哥，麻烦后期加个特效。但是伟大的中国古老智慧说得好，大隐隐于市，小隐隐于床，真正的强者永远不拘泥世俗。就在众人纷纷庆幸虚惊一场，吹嘘消防常识，顺带吃着某女眷带下来的草莓时，这个孤独而又沧桑的身影就这样闯入了我们的眼帘。他就是传奇队长82566，一个在众人解说比赛永远被忽略的男人。但是呢，在上次的线下活动时却以一技之长震惊了世人。麻烦后期突出一下重点。而这次再见到他时，仿佛又成长了不少。还能说什么呢？人与人之间的差距真的是天生的，很多男性朋友毕生所望的长度，有些人轻而易举就达到了。哎，生活就是这样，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看开些，不晕针就可以了。既然话都聊到这儿了，咱们不得不聊聊这个话题。小健健，小健健，怎么测量小鸡鸡的长度呀？我能开始了吗？谢邀。据我观察，大众们始终有一个误区，他们只在充血的时候进行测量，这样得出的数据很不科学也很片面，在与他人数据对比时也极容易夸大自己的大小。我觉得不行，作为一个严谨的民科，很负责任地告诉大家，只用尺子是不行的，只测量长度也不行，我们需要用到量角器与激光测距仪。具体计算方式很简单，长度与直径的乘积加上重量与周长之比，再除以硬化时角度的二次方，最后得到的数值我们称之为 HGM，全称为 How to get masculinity， 这才是科学规范的大小数值。望诸君日后在酒桌吹嘘时爆出自己的准确数据，以便于大家纵向对比。看完了男人，咱们再来聊聊女人。最近啊，网络上举办了一个票选老婆的活动，按理来说这种活动马上就会成为各家真爱粉丝之间的拉锯战，可是呢，事与愿违，在这个榜单中有几位与老婆这个词儿严重不符的选手，比如说喜剧界的王者乔杉，清纯界的翘楚毕石，摆拍界的新宠马蓉，王大爷的儿子于谦。当然这些算是网友们的善意调侃，也没有对榜单的前几位有影响，
可是呢，直到二五仔大军们杀到，这可就变了天了。孙一峰与黄旭东二人直接冲击榜单前几名的位置。昔日的西湖猛男，如今的绝代双骄，到底是人性的扭曲还是道德的沦丧？这事儿放在走进科学里都能出个连续剧。孙一峰也在微博苦苦哀求，可惜啊，粉丝们读懂了孙一峰的心，大哥说不要，那就是在暗示加大力度。就讲你一票我一票，峰哥早晚会出道，你不投我不投，峰哥何时能出头？在这样的动员标语下，孙一峰上了热搜。有句讲句，我觉得有位二五仔说得好，孙一峰当年惜败 Toss Girl， 那是二五仔们没有本事，但是现在他不能再输给女人了。那么现在挡在孙一峰面前的女人是谁呢？感谢乃我取不到星痕结，星痕结义是什么？这不园子吗？新园吗？很棒，不要管，不要管，感觉好像也不咋地啊，感觉。好像也不咋地啊，感觉。好像也不咋地啊，感觉。群众的力量是伟大的。到这期八卦片制作时，大哥的票数是星痕结义的两倍。二五仔起点，你告诉我怎么输？只可惜黄旭东、黄跑跑担心自己晚节不保。在向主办方发起了祝福大红大紫的威胁后，悄然离榜。而此时的榜单已经不再是他们之间的竞争，那个打败了孙一峰的女人 ，Diva 的原型，流行歌曲起风了的女主 ，Toss Girl 已经来到了第三名的位置。最终 ，Toss Girl 能否击败新恒结衣，看到了那个男人的背影，还是突然抱住，再一次的击败孙一峰呢？我想，此时正在看八卦片的你们已经知道了结局。可惜，任何一种结局都回不到从前，任何一段往事都会随风飘散。你望着儿子班主任发来的调侃，悄然地走向窗前，点上一根烟。我们只是过客，没能再看你。那些没能实现的过去，只能叫做留恋。说完了爱情，咱们再来聊聊死亡。当今主播圈才艺主播不少，唱歌跳舞样样精通。你像咱们公众号最近就发现了一名知名主播表演胸口碎大石，是真的胸。关注主播周慧玩微信公众号，搜索胸口碎大石即可观看。这个话说回来，主播圈有一位主播，他的歌声穿透你的耳膜，直达你的思维，在主播圈留下了令人站立的传说。他的名字就叫做板娘。如果说黄旭东的祝福可以算作诅咒攻击的话，板娘的歌声可以归类为黑魔法中的禁咒。吉安娜曾经说过，力量本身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它的主人。而人生就像歌单，你永远不知道下一首是不是板娘的歌。在前段日子，这个女人下手了，这次是娱乐圈。这一次我的爱情等不到天长地久，走过的路再也不能停留。你讲的伤心的理由，你讲的伤心的理由。我觉得你就把我遗忘了吧。哎，可是我觉得板娘很棒哎。如果是唱得好的和这种唱里面，我觉得我不见得会选哪个，我没准会选他的这种唱法，起码他的激情对到位。行吧，我们敬佩每一位在现场的勇士，向你们表达最崇高的敬意。你看郑恺这一眼万年的眼神，仿佛已经写好了自己下一张专辑名称，生而倔强。强行原厂的何炅似乎在寻找自仓颉造字以来所有的片段话，后来他在他的自传中如此写道，此役过后，我的主持功底终于达到了无我境界，登上了这层楼才发现了芸芸众生。而板娘并没有停下她梦想的脚步，终于她的第一个音乐 MV 在前几天被制作了出来，而这一次是一只无辜的骆驼。我要穿越这片沙漠，找寻真的自我，身边只有一匹骆驼陪我。秋边风儿吹过，那片云儿飘过。哎，
大家都知道，板娘与会长的儿子叫做小板，别人家的孩子睡不着，他们的母亲会给他们唱摇篮曲。我设想了一下，小板家可能没有这样的烦恼，不是因为小板懂事，而是因为小板他害怕。行吧，我们本期的八卦片也快接近尾声了，希望大家看在我们后期即将失聪的份上，多多点赞收藏。就这样吧，生活还得继续，梦想还得追寻，板娘加油，大家也要加油呀。渐入深秋，冬天也马上到啊，是大腿万书暖冬计划，暖手充电宝，让你娇嫩的女朋友不再饱受冬季手脚冰凉的困扰。55度恒温暖水杯，再也不用说多喝热水，智能恒温暖胃暖心，外形精巧安静省心的呆呆迷你暖风机，还有每一口呼吸都是欧气的欧气防霾口罩，让你在秋冬季节告别 PM2.5。 淘宝搜索店铺是大腿万书，有你陪伴加倍温暖。关注露气是大腿，收藏撒币真会玩。